子罕第九，子罕第九，子罕言利于命与人，子罕言利于命与人。答向党人曰，答向党人曰，大哉孔子，大哉孔子，博学而无所成名，博学而无所成名。子闻之，子闻之，未门弟子曰，未门弟子曰，吾何直，吾何直，直欲乎，直欲乎，直射乎，直射乎，吾直欲矣，吾直欲矣。子曰，子曰，马冕，马冕，礼也，礼也，金也纯，金也纯，俭，俭，吾从众，吾从众，拜下，拜下，礼也，礼也，今拜乎上，今拜乎上，太也，太也，虽为众，虽为众，吾从下，吾从下。子绝嗣，子绝嗣，无义，无义，无弊，无弊，无故，无故，无我，无我。子谓于匡，子谓于匡曰，曰，文王寂寞，文王寂寞，文不在兹乎，文不在兹乎，天之将丧斯文也，天之将丧斯文也，后死者不得与于斯文也，后死者不得与于斯文也，天之未丧斯文也，天之未丧斯文也，匡人其如于何，匡人其如于何。太宰问于子贡曰，太宰问于子贡曰，夫子圣者于，夫子圣者于，何其多能也，何其多能也。子贡曰，子贡曰，故天纵之将胜，故天纵之将胜，又多能也，又多能也。子闻之，子闻之曰，曰，太宰知我乎，太宰知我乎，吾少也见，吾少也见，故多能比视，故多能比视。君子多乎哉，君子多乎哉，不多也，不多也。劳曰，劳曰，子云，子云，吾不是，吾不是，故意，故意。子曰，子曰，吾有知乎哉，吾有知乎哉，吾知也，吾知也。有比夫问于我，有比夫问于我，空空如也，空空如也，我叩其两端而结焉，我叩其两端而结焉。子曰，子曰，凤鸟不至，凤鸟不至，何不出图，何不出图，吾以以服，吾以以服。子见资催者，子见资催者，免衣裳者，免衣裳者，与古者，与古者，见之，见之，虽少，虽少，必作，必作，过之，过之，必趋，必趋。颜渊喟然叹曰，颜渊喟然叹曰，仰之弥高，仰之弥高，钻之弥坚，钻之弥坚，瞻之在前，瞻之在前，呼焉在后，呼焉在后。夫子循循然善诱人，夫子循循然善诱人，博我以文，博我以文，约我以礼，约我以礼，欲罢不能，欲罢不能，季节无才，季节无才，如有所立，如有所立，卓尔，卓尔，虽欲从之，虽欲从之，莫由也已，莫由也已。子疾病，子疾病，子路使门人为臣，子路使门人为臣，并肩，并肩，曰，曰，久已哉，久已哉，由之行诈也，由之行诈也，无臣而为有臣，无臣而为有臣，无谁欺，无谁欺，欺天乎，欺天乎，且鱼与其死于臣之手也，且鱼与其死于臣。
臣之首也。吾宁死于二三子之手乎？吾宁死于二三子之手乎？且余纵不得大葬。且余纵不得大葬。余死于道路乎？余死于道路乎？子贡曰。子贡曰。有美玉于斯。有美玉于斯。运毒而藏诸？运毒而藏诸？求善古而孤诸？求善古而孤诸？子曰。子曰。孤之哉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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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待古者也。我待古者也。子欲居九夷。子欲居九夷。或曰。或曰。陋。陋。如之何？如之何？子曰。子曰。君子居之。君子居之。何陋之有？何陋之有？子曰。子曰。吾自谓樊鲁。吾自谓樊鲁。然后乐正。然后乐正。雅颂各得其所。雅颂各得其所。子曰。子曰。出则是公亲。出则是公亲。入则是父兄。入则是父兄。丧事不敢不免。丧事不敢不免。不为酒困。不为酒困。何有于我哉？何有于我哉？子在川上。子在川上。曰。曰。逝者如斯夫。逝者如斯夫。不舍昼夜。不舍昼夜。子曰。子曰。吾未见好德如好色者也。吾未见好德如好色者也。子曰。子曰。譬如为山。譬如为山。未成一篑。未成一篑。止。止。无止也。无止也。譬如平地。譬如平地。虽覆一篑。虽覆一篑。进。进。无往也。无往也。子曰。子曰。欲之而不惰者。欲之而不惰者。其回也与？其回也与？子谓颜渊。子谓颜渊。曰。曰。惜乎。惜乎。吾见其进也。吾见其进也。未见其止也。未见其止也。子曰。子曰。苗而不秀者。苗而不秀者。有以服。有以服。秀而不实者。秀而不实者。有以服。有以服。子曰。子曰。后生可畏。后生可畏。焉知来者之不如今也。焉知来者之不如今也。四十五十而无闻焉。四十五十而无闻焉。思亦不足畏也已。思亦不足畏也已。子曰。子曰。法语之言。法语之言。能无从乎？能无从乎？改之为贵。改之为贵。训语之言。训语之言。能无悦乎？能无悦乎？义之为贵。义之为贵。悦而不易。悦而不易。从而不改。从而不改。吾莫如之何也已矣。吾莫如之何也已矣。子曰。子曰。主忠信。主忠信。吾有不如己者。吾有不如己者。过则勿惮改。过则勿惮改。子曰。子曰。三军可夺帅也。三军可夺帅也。匹夫不可夺志也。匹夫不可夺志也。子曰。子曰。亦必运袍。亦必运袍。羽翼胡何者立。羽翼胡何者立。而不耻者。而不耻者。其有也于。其有也于。不志不求。不志不求。何用不臧。何用不臧。子路终身送之。子路终身送之。子曰。子曰。是道也。是道也。何足以臧。何足以臧。子曰。子曰。岁寒。岁寒。然后知松柏之后凋也。然后知松柏之后凋也。子曰。子曰。智者不惑。智者不惑。仁者不忧。仁者不忧。勇者不惧。勇者不惧。
子曰，子曰，可与共学，可以共学，未可与世道，未可与世道，可与世道，可与世道，未可与利，未可与利，可与利，可与利，未可与权，未可与权。堂弟之花，堂弟之花，偏其反而，偏其反而，岂不尔思，岂不尔思，世事远而，世事远而。子曰，子曰，未之思也，未之思也，夫何远之有，夫何远之有。